阿富汗首都喀布尔再次发生自杀式炸弹袭击，自杀炸弹客在我国时间今天下午袭击载送实习警队学生的3辆巴士，造成至少27人死亡，40人受伤。喀布尔总警长阿杜拉曼指出，事发时巴士正从接壤喀布尔西部的瓦尔达克载送参加完毕业典礼的实习警察返回喀布尔，却遭到2名自杀式炸弹客袭击。目前，极端组织塔利班已经承认策动袭击。1个星期前，喀布尔发生炸弹袭击，造成14名安全警卫队成员死伤。